婚典礼正式开始，我们再次给上帝热烈的掌声，我让大家一起来敬拜上帝。感谢你，你这位信实可靠的上帝，你要在今天这么重要的婚礼，你要设立你的宝座，而且要成为这个婚礼最重要的见证人。谢谢你，因为是你把群舟、把婉轩、把他们放在一起，你要亲自给他们够用的恩典。你要给他们充充足足的爱情，让他们可以在这地上就可以学习怎么样彼此相爱。他们要更多的认识你这个爱的源头。今天这个婚礼，上帝你要亲自让他们二人得着爱的确据。你亲自对他们说话，你要对我们在座所有的亲友们说话，让我们不单单可以满满的祝福他们，而且我们可以更多的认识你这一位爱的源头、信实可靠的上帝。谢谢你，我们欢迎你来到我们当中。谢谢主垂听我们在你面前的祷告，让这个婚礼充满了你同在的荣耀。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对，大家请坐。在座所有的双方家人、亲友，还有北大真理堂的弟兄姐妹，邀请你们一起来成为他们的见证。他们等一下要在上帝面前，还有在众人面前要立下这个婚约，那有全程录影啊，还有录音，所以他们没办法否认啊，没有人逼他们，是他们自己要跳进来，对吧？啊，所以。我请大家啊，配合他们的见证。那结婚之后呢，看到他们就三不五时提醒他们，让他们要记得他们在上帝面前所立下的婚约。同时，我也邀请大家也常常按着他们所立的婚约为他们祷告，因为上帝一定愿意在这个约里面赐下他够用的恩典给他们。我首先我要先问泉州两个问题，之后我再问婉轩两个问题。这个会场有点大，所以可能你们不一定听得见他们的声音但是我也希望就是泉州跟婉轩尽量大声，好吧？特别是婉轩声音蛮温柔的首先我要先问泉州
主说我在上帝和基督的教会面前问你，你愿意与婉萱结婚做她的丈夫吗？我愿意。我问你第二个问题，你愿意照着主的圣道与婉萱共同生活，亲爱她，敬重她，苦乐相共，并且终身不分离吗？我愿意。婉萱应该问你刚才两个问题。林婉萱，我在上帝和基督的教会面前问你，你愿意与群州结婚做他的妻子吗？我愿意。没想到你的声音还是蛮大的。我第二个问题，你愿意照着上帝的圣道与群州共同生活，亲爱他，敬重他，苦乐相共，并且终身不分离吗？我愿意。其实他们不单单在众人面前他们要回应而且立下这样的一个婚约，他们二人要在众人的面前要读他们的婚姻誓词啊，这个就更劲爆了。那么他们等于是自己画押啊，画更多押啊，所以那我要请群州转向婉萱，婉萱转向群州。我要先请群州来念你的婚姻誓词，大声一点。我林群州愿意承受接纳你林婉萱做我的妻子，诚实遵照上帝的旨意和你生活在一起，让你成为我生命中的伴侣和唯一的爱人。我将会珍惜你，因为你的心思单纯美丽。我会信任你的决定，因为你是才德的妇人。我将敬重你，因为你是上帝特特拣选给我的佳偶。我将和你一同欢笑，因为你有从神而来的喜乐，还有个开朗的笑声，三公里外都听得到。我会忠诚的爱着你，因为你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我会倾听你的心声，因为你是天父爱的创造，充满了创意。现在起，我林群州，无论未来是高山，是低谷，是艰难，或是喜乐，我都会陪你一起度过。无论准备迎接什么样的生活，我都会一直守护在你的身旁。主啊，我愿意终身疼他，爱惜他，安慰他，尊重他，保护他，以致奉召非主怀抱为止。阿们。亲爱的群州，我相信是上帝拣选你成为我的丈夫，带领我们相遇。你热情幽默，温柔体贴，忠实又敦厚，深深吸引着我，因此我爱你。我林婉萱愿意成为你的妻子，敬重你，珍惜你，对你忠实，并且爱你到底。我愿意以你为头，顺服你，在你面前放下才智，在你背后全心全力地扶持你。我愿意温柔地对你说话，耐心地听你说话，放慢我的脚步陪伴你。你是我最好的朋友，我愿意敞开心跟你分享所有的欢笑与悲伤，跟你一起面对所有的挑战和困难，来
建立我们两个人属神的荣耀的家庭。你往哪里去，我也往那里去。你在哪里住宿，我也在那里住宿。你的国就是我的国，你的神就是我的神。阿们。保证全程录影加录音，吴婉萱，你要记得你说的话。我们要同一个见证啊，同一个见证啊，好好帮助婉萱完成她的心愿。现在我们要交换信物。上的结婚信物，我也邀请大家为他们做见证，特别是群州跟婉萱，从今天开始，他们能看到这个信物，我就要想起你们在上帝面前所立下的婚约，神会成为你们的力量。这个戒指是金子做的，永远都不会褪色，你要记得。当你没有力量的时候，上帝他的爱，永不褪色的爱，要成为你们随时的供应。还有，当你爱不下去的时候，不要忘记，上帝的爱像戒指一样，是你们无始无终，每一天都可以来支取他爱的力量。我请大家，为他们做见证。这是上帝所要说给他们的应许。我要先请群州帮婉萱戴上结婚戒指，之后再请婉萱帮群州戴上。现在他们二人要用印，向婉萱。
和你美丽的新娘，请接受。
害我很令人伤脑筋，但是我很深深的感觉到你们的爱，你们怎样爱我，你们怎样爱我的家。爸，你是个很爱家的好男人，很照顾家的好丈夫，你很疼爱小孩的好爸爸，谢谢你爸。你在我小时候，为了因为我不肯吃塑胶奶嘴，你要喂食我一汤匙一汤匙的喂奶，以至于睡眠不足，然后每次讲到换牙齿都说因为是我小时候调整。爸，谢谢你。你爸常常谢谢你在我成长的时候常常对我说，找不到男人，找不到男人愧，要像男子汉大丈夫。谢谢爸，你为了这个家节省，你很努力，你用身教代替说教。爸爸，你是我最好的榜样。妈，妈，你常常说再辛苦也要培养我们小孩子，甚至说为了要让我读书做乞丐都没关系，你年轻的时候省吃俭用，你都舍不得买自己的一个衣服饰品，只为了要供应我们三个小孩的开销，你用家里省下的私房钱帮我们补习上才艺班。妈，你在我青少年叛逆的时候也很担心也很费心，所以再晚你开店再晚再累，你都还会守在家里面等我回到家，跟我聊天，问我话，关心我，了解我交朋友的状况。妈，那很担心很费心，但是因为你这样子陪我，让我知道回家就是我温暖，只要回家我随时可以跟你说心事，就可以放下我的心，你让我度过这个青少年叛逆不好的时候，谢谢妈。爸妈，我成家了，谢谢你们这样培养我栽培我也支持我，你们也看到上帝在我身上做的工作，也看到上帝在我身上做美好的事情，就是让我知道主耶稣偏帮我。我们人常常说江山易改，本性难移，但是你们看到了，在我生命中，群中就是被主耶稣基督改的那个本性。我相信爸爸妈妈也看到我的改变，谢谢爸爸妈妈全心全意的栽培支持我，我爱你们两个，谢谢。接下来我们要特别针对男。